America being a wonderful democracy, there was no racial discrimination anywhere. It's true that in, and I can speak from being on the East Coast, because I think it's quite different on the West Coast, having just spent 7 days in San Francisco, that the East Coast gay scene, particularly in Boston and New York, is very sexually segregated in terms of where people go and socialize, for both Asian American men and African American men. Which is not to say that there are not lots of relationships between Caucasian men and African American or Asian American, but that those places in which they meet one another are actually quite separate from other parts of the gay community. One of the reasons I'm hesitating is that I don't want to overgeneralize or underrepresent either case. Certainly, I think that there are stereotypes that both African American men and Asian American men suffer under in both the mainstream gay media, in the pornographic media. And we were saying very nice things about porn earlier, but that doesn't mean that porn doesn't actually replicate everything from the most casual to the most appalling misogyny to all kinds of racial discriminations as well. I mean, I think we shouldn't have too much of a positive spin on porn. I mean, it's good to have a positive spin on porn, but not without the criticisms that it deserves. We're also dealing with people having relationships, and it's difficult to generalize from that because, I mean, you can say that African African American men in America make, on a whole, 30% less than white men. If you're dealing with a relationship between a black and a white man, those issues become very different because they're all personalized. I think that, to a large degree, in my own experience, that Asian American men, it is rare for me to see Asian American men as a couple in America. It's a little bit less rare to see African American men as a couple. There is a lot of interracial dating and coupling. And again, I'm sort of hesitating because I don't want to overgeneralize about people's relationships. So I think that particularly with the issue of economics, I think it really depends upon where the Asian American or the Asian men are coming from. Certainly, I know many couples in which both members are well-paid professional men. I also know plenty of couples in which the Asian man is an immigrant, is at a distinct disadvantage financially, and is often supported by a not always wealthy, often working class white man who has more advantage. So in that way, yes, there is an inequity. It's similar to the inequity you might find with a middle class man and a working class white man as well. And I think that's all I have to say. We let Joe translate, and then maybe Nan can do legal. 他开得很反讽，我告诉你说，当然美国是没有歧视的啊，特别没有种族歧视，不过大家都知道这个是假话。他特别强调说，其实美国的话，因为地大物博，所以各地方的状况不太一样，东岸、西岸不太一样。像在东岸的话，他比较熟悉。 因为他是从 Boston 来的，然后在 Boston 和纽约的话，其实性的区隔是很大的，就是不同的阶级、不同种族的，其实他们有各自的消费空间和交往空间。那他一直迟迟疑疑的讲话，吞吞吐吐，其实就他觉得差异性很高，因此没有办法做一个很概括的这个结论。那
但是当然我们基本上是可以同意少数民族确实是遭受到很多的种族上成见或者刻板印象的限制，但是呢很多时候而且这一般来讲我们也知道，比方说黑人赚的钱比白人通常照比例来讲可能少30%，可是也不能够就直接的做结论说如果一个黑人跟一个白人交往的话就一定这个黑人是弱势而依赖这个白人的金钱资源，因为他不过就现实面来讲的话他是比较少看到亚裔跟亚裔成为一对，或者黑人跟黑人成为一对，那这种跨种族的交往其实还蛮多见的，特别在这个同志群体当中。但是正是因为这个变化很多，比方说他常常看到有些是比方说一个亚裔跟一个白人，可是两个人都是很好的中产阶级，他在这里说你就很难讲是不是有这样一个绝对的强弱势的一个关系。种族交汇的时候，种族和经济这两个因素交汇在一起的时候，就很难讲说是不是真的有一个经济作为一个主要的因素，或者种族作为一个主要因素，因为有一些可能交叉的这个影响。但是一般来讲的话，确实也是有一些亚裔人士，比方他是移民，在经济上比较弱势，可他依赖的不见得是一个白人中产，反而是另外一个劳动阶级的白人，只是说在种族上他有比较大的优势，或者在经济上稍微稳固一点点，是有那个不平等的关系存在，但是不能够以此而概括而论所有的这些跨种族的结合都是因为某种依赖关系或者绿卡情节。Well, I will be brief. The law, of course, is much more formal and formalistic than personal relationships. I think that although there is racial discrimination throughout the legal system in the United States, I think that there are particular sectors of the legal system where it is more acute than in other sectors. They tend to correspond with economic class, although not always. But I would imagine that, for example, in the immigration system and in the criminal law system, vulnerability of a person of color would be greater usually than in other kinds of civil cases. And I think the attitude toward people who are in immigration systems and criminal law systems is compounded by race and also by sexual orientation and homophobia. So that would be my sense about that. 除了 Michael 刚刚讲的话，就如果就法律方面来谈的话，因为美国的话，因为法律是按照条文来进行，因此这样法律的话，因为是按照字面来进行，所以有的时候在运用的时候会有一些涵盖上的差距。那有一些地方，那个差距、那个不平等就会更明确的显示出来。那有关于移民法或者刑法这个部分的话，由于处理的人口群确实是比较少数，而在种族上面是比较视为不是主流的，所以在这些区域里面法律有时候看起来就比较更严厉一点点，这是确实的。所以有关于种族跟性倾向的这个法律的判定的话，通常会比较明确的显示出来原有的一些成见和已寄存的一些不平等，这样算是好。很快把握机会，你可以吧。A question for both Nan and Liu Jingyi Xiangjie. I understand that in the States, the Communications Decency Act has been struck down, and but then again it came the Child Online Protection Act, and I'm not too sure about the status about that. But I've read a lot of literature and people saying that these websites and webmasters, they are already rejecting contents that are somehow sexual or somehow related to sex. So how serious is that? And what is the status of the Child Online Protection Act? The Congress of the United States keeps passing attempts to censor speech, and when there's a new medium, they pass a new law. So from
radio to television to cable television to the internet. The Communications Decency Act, most of the problematic provisions were struck down. The Online Protection Act is still, I think, in, you know, being contested. There are many lawsuits being filed seeking to prevent application of that act to, for example, libraries and other kinds of facilities. Much of the discussion in the United States has turned on questions of using alternative mechanisms like filters or mechanisms like coding. And some of those are, I think, genuinely less problematic than the censorship laws. Others of them, I think, are sort of technological forms of censorship. And that discussion is very much still going on in terms of how the structure and coding actually of the internet will either impede access or facilitate access. I can't give you any, you know, sort of final definitive answer about that, except that it's still very much being contested. Michael might know. Do you know examples of issues? I can think of one or two examples. I don't, not about the act itself, but the use of filters in libraries. Often these are filters that are put in that will actually stop access to certain sites, to certain languages, to certain images. And clearly they are not very sophisticated. So often libraries are urged to get these, and what they've discovered is that they will block access for teenagers, not only of sites that actually might feature scenes of violent rape, but scenes that feature the word gay or lesbian. So that because, and it's been argued that it's because they are not sophisticated enough to actually discriminate. I'd argue that they're actually doing precisely what they're supposed to be doing, which is actually denying students access to sexual material that would be useful for them. And that it's not an accident that these are not very sophisticated filters. I heard that they even filters out the keyword sex, so like University of Success or Essex will get filtered out. Like that.我们这边翻译过去了，对，香港来的Rally问的问题是说，在美国的话，一直也有这个所谓的言论检查的一些法案啊。那从前的话是说，这个通讯里面有不适当的这个言论的话，就是比较淫秽言论，就是这样一个法条。那这个法条现在已经取消了，可是现在跟着来的是所谓的。 网络儿童保护条例，那他们也有这样一个条例。那这个条例的话，也目前设立起来，那他想问问看，说在美国到底怎么样看待这样的一些法案的这个进行方式？那奈的回答是说，那参议院一直对于言论检查是很有兴趣的，所以随着科技的进步，比方说有无线电收音机的时候，他就来一个有关于无线电收音机的这管理。有电视的时候，就有个电力管电视管理条例。那有网络的时候，就有一个网络管理条例，就是一直不断设立各种条例来进行言论检查。那可是现在的话，像这个所谓的网络儿童保护法的话，目前正在被无数的官司挑战当中，就是大家希望能够向这个法案提出一些质疑，希望用透过官司的方式建立先例，然后。 来让这个法案的这个使用受到一些限制，在目前为止的话，美国大部分的州的话，其实没有真正在用法案的方式，用这个言论检查这种方式，而用其他的比较科技方面的方式，就是比方有设立起一种过滤系统，你只能上到某一些网站，不能上到另外一些网站，用这种分级锁码的方式之类的来让大家不能上去。那刚才 Michael 也补充说，美国的像一般的图书馆，因为都有提供电脑可以上网。 所以图书馆的话，就会去买一些所谓的过滤的这种科技的措施来让他们不能上某些 site 某些网域。那这个选择的方法就是，比方说很有趣，就当时实际上做出来的时候是，如果一个 site 那个字上面包含了男同志、女同志字样，
gay 或者 lesbian 字样的时候就上不去了。那后来那个他又补充讲说，不过这方面呢，因为这个过滤的这些科技呢其实不太成熟，所以事实上这种要想用过滤保护孩子，事实到最后的话，其实正是显露出来他真正的目的。他真正的目的就是不要让孩子接触到 gay and lesbian 的东西。所以这种过滤到最后变成了对于同志网站的一种限制，一种攻击。那 Ruddy 又举一个例子，就是说事实上有的时候有一些很简便的检视的方法，就是过滤的时候就是说凡是跟 SEX 相关的都拿掉。因此像英国有个很出名的大学叫 Sussex，它的名字里面有 SEX 字就被刷掉了。因此你如果要看 Sussex 大学的东西的话就上不去，因为它的字里面有 SEX。 他的名字改得不好。我再补充一下哈，其实你讲的那个 COPPA 是 CDA2， 那你可以看得到的是，事实上不是会只有 CDA2 而已，还会有 CDA3， 也会 CDA4 一下不断的下去啊。这个，为什么 CDA1 会被宣告违宪？因为它非常的笨，非常的粗糙，因为从你整个这个宪法的角度来看的话，它事实上文字的内容是非常不清楚的。OK， 那第二个就是说它 cover 范围是非常大的，大到什么地步呢？大到就是说让每个人都只能够生活在迪士尼乐园里面，不管你是八岁还是八十岁。All right， 也许有些人说，虽然我是八十岁，我希望生活在迪士尼乐园里面，但是我非常觉得那个东西是让我觉得非常 comfortable 的。那于是这 CDA1 被宣告违宪之后，这个当然你可以想象得到的，就是说国会他又会再来一波。那他在那个法律里面其实是比较 narrowly tailored 的整个法律的条文啊，然后他也开始讲说事实上他只针对所谓商业性的网站来做规范等。但是我们把它放到一个比较大的架构来看，事实上就像刚刚两位所讲的啊，有一些法律，有一些这个制造法律的人，我们这样讲好了，开始变得聪明的他怎么样的聪明法？要么他就是找这个gatekeeper， 找 portal site， 找 search engine。 比如说前一阵子有人去告番薯藤，说因为用他的 search engine 可以找到很多色情网站，所以他应该要负责任。这什么世界啊？我觉得他应该就找 Kimo 对不对？不应该找番薯藤或者他规定，他不规定什么是好的什么坏的，他规定就是说你必须使用什么样的科技来做什么样的动作。换句话说，他开始 regulate code， 开始 regulate technology， 这样子的一个状况。那这中间就会变得非常好玩，就是说当他要求，其实当他不自己下手去做事，就像刚刚这个卡老师说的，你姓卡吗？好像不是。他找替罪羔羊。那当这些大的就是说 gatekeepers 在帮你做 censor 的时候，在帮你做 filter 的时候，事实上从宪法的角度来说，你没有 case， 因为它不是政府，对不对？因为不是政府在限制你的言论，所以你不能够去对它怎么样。那第二个，他可以讲说，当我管制的是科技的时候，我针对的是你要使用什么样的科技或不使用什么样的科技的时候，在我们过去法律历史上面，其实我们看不到任何 case 跟我们讲说，到底我这样做看起来是很中立的事情，是可以还是不可以。OK， 好像是可以的，好像变成是可以的。可是中间有一个很有趣的一件事情，就是说，当他法律里面只讲说你必须要使用软体或者是使用某一些科技来做过滤的时候，你没有想到的一件事情是说，很多的先预设的一些价值判断，事实上是已经在这个软体里面的。OK， 那很多人其实做了蛮多的实证，就是说，你如果找哪个这个过滤式的软体来看，比如说 Cyber Sitter， 比如说 Cyber Patrol。来用的时候，事实上有一些特定的东西是会被过滤掉的，不管它是不是有什么信啊不信啊什么那样子的字眼在，或什么样的东西在。那在这种情况底下，其实我们必须要思考的事情是蛮多的。那我其实不反对非常保守人他应该用非常保守的这个软体去过滤什么东西，比如说他要保护自己，或他要保护他家里那个只有三岁或者是只有两岁的小孩。可是我认为不应该通过法律来做这样的事情，就像我刚刚说的，应该让他自己去决定要什么事情。他如果认同一个非常保守的软体的过滤软体的话 ，totally fine。可是，在公共的场所，在比如什么公共资讯站或者是公共图书馆去做那样的事情，那 totally 是另外一个 story。
因为在那种情况底下，就是说你事实上透过那样子的一个控制的这个 mechanism 的时候，事实上你能够你做做出来的事情已经变成说我透过这样子的一个公共的 channel 出去，我只能到一个所谓的刚刚不知道哪位说的一个所谓的儿童图书馆。OK， 这我认为是这个基本上是完全不能够忍受的事情，这是一个非常奇怪的事情。那可是大家可以预见到，就是说这样的事情会不断的发生。历史告诉我们是这个样子，那未来其实也是这样子。那你不要太相信什么叫科技始终于来自于人性这样子的话。因为科技始终于来自于人性，所以人性会做什么事情你要搞清楚。那也是因为科技始终来自于人性，所以你在这样子的一个科技架构底下，你必须要去保留什么样的作为一个人的尊严，这也是蛮清楚的事情。那台湾其实这样的辩论并不够多，大家都还停留在一个蛮情绪化的一个蛮疯狂的辩论。比如你跟他讲说，有些事情总是大人可以看的吧，有些东西总是大人可以看的，大人可以玩的，大人可以讲的吧，他就会说你没有小孩，你不知道小孩子受伤害会是一辈子的伤害。 OK 因为我没有小孩，所以我没有资格讲这样的话啊。或者他会跟你说比如说讲厨妓的事情，他就说因为这些人都去网络上面去谈一些情啊色啊的字眼或者是这样子的 image， 所以这个社会有很多可怜的厨妓就从此产生了可是我觉得会去卖厨妓或者嫖厨妓的人基本上是不会去上网，这应该是蛮清楚的一件事情。或者是说你怎么会觉得一个人是好像他身上有个按钮，你按一个钮下去他就一定会去嫖厨妓或者就会去害毒妓或者会去怎么样呢？我不太了解。或者他会说因为你没有被性侵害过，所以你不晓得那个可怜的厨妓被性侵害的时候多么可怜，那我下次是不是站起来说对不起你搞错了，我可能被性侵害过，你要不要听听我的故事？ What the heck， 我觉得这实在是蛮可笑的一件事情啊。所以其实这其实是一个蛮长的一段路啊。那个你应该怎么做去 fight 的整个体制，其实有蛮多的一些法律上的策略必须要做啊。那问题就在于说 case 在哪里啊。其实我蛮想要知道的一件事情就是说，从去年那样子的法律通过之后，到底刑事警察局那一整个专案的小组的人到底用这样的法律移送了多少人？ OK，那检察官到底因为用这个东西针对网络所谓的色情起诉了多少案子其实我们蛮需要这样一个实证的资料的或者应该叫他去做一下，让他去 make a case， 然后我们可以去打一些微信官司somehow，我不晓得这其实有蛮大的想象空间在这个地方。我暂时回答到这里，谢谢。等一下 Michael 说要加几句。 I just wanted to add something quickly.In the U.S., there's an organization called the American Library Association, the ALA, which has been under incredible pressure for years to censor computers in libraries. Almost all public libraries and school libraries now use a lot of computers. I think it's, that the ALA has steadfastly refused to ever do this and has taken a very, very strong stance.And it's come under a lot of pressure. So I think after that, when we're talking about how this fight's going on, a fairly conservative group like the ALA will actually take a very, very strong stand against computer censorship. And their feeling is that if parents not want children to see certain things, fine. Tell the children that they shouldn't look at them or censor it within the home, but not in the public library. The other thing I wanted to add is that we've talked,Carl spoke about it, and others about how the state gets the internet provider or the people that own the thing to do the censorship for them. I think that there's one more level from that, which is that the state actually gets everybody to internalize these laws and these prohibitions and be our own censors. I mean, certainly gay and lesbian people know that, you know, if we walk down the street, we want to hold our boyfriend's hand and we don't.It's a form of self-censorship, and often enough it's a good thing because you might be beaten up if you do it. But that internalization of these laws, I think, usually under the notion of propriety, it's not nice, it isn't proper, we have to think about the children, is even more, is a more dangerous step in this internalization process.
Michael 想要补充，就是说，像刚才有提到过，说在美国的话，那个图书馆都有大众都可以接触到电脑，可以使用电脑。可是美国图书馆协会一直都承受的压力，说要设立各种过滤的方式来检查他们自己的这个电脑系统不被大家当成上色情网站的这个管道。可是美国图书馆协会也一直拒绝设立各式各样的言论检查，就是这样一个很保守的团体，可是他都拒绝像这样的一个压力，因为他认为在公众场所里面，因资讯是应该自由流动的，如果父母亲不希望孩子看到什么，父母亲在家自己管小孩就好，公共场所应该是一个资讯自由流通的地方。那另外的话，他也想补充提一下，因为刚才卡维波在他的讲话里面有讲到说，现在政府的话希望网络的这些经营者或者网络的掌控者来替政府做那个净化部队，然后来扫除色情。那他想要补充的是说，事实上啊，除了这个以外，还有一个更可怕的作为是说，我们这个社会事实上让所有的人都已经内化了那个所谓的少年这儿童和青少年性交易防治条例那种精神，就是我们常常会自我检查，我们内化了这些法律上所指的这些行为，而自我检查像他要跟他然后牵手上街的时候，有的时候会想说，哎呀，这样子会不会教坏小孩啊什么之类的。当我们特别是同志们内化了这一些社会的成见，然后开始自我检查自己的行为和行动的时候，这样子的一个检查体系才是更可怕的。邱律师要发言，等一下他发言再讲。我想大概是刘静怡所说的去漂浮镜的，因为我不会上网。电脑白痴，所以看着必然要找出机或干嘛。要咋叫？他们的法律体系很奇怪。他们现在律师越来越多，但律师越来越不要法律了。我相信像这个这么长的什么儿童及少年性交易防治条例，大概80%的律师都不知道，因为台湾这种荒谬的法律都是三更半夜通过的。就像小偷一样，然后定这种法律都好像在干一件见不得人的事一样。因为大家知道他的法律都是立法院会期的最后一天晚上12:30才审的，那一半以上立法委员都是在睡觉，而实际上他们更不知道里面到底在干什么，所以法律就这样哗啦哗啦像小偷一样就这样过了。那其实没有刘老师还有所谓卡老师提到这种法律，恐怕台湾大部分律师也不知道这个法律那么厉害。不过刚看一下我很欣慰，因为我是电脑白痴，所以我碰到机会碰到这条法律的机会不大。但从这法律可以看出来，这种法律是要处罚，用广告的方式或用电脑的方式。所以如果有个人是大声公到公馆啊，或到我们校的会场，那不拿麦克风很大声说，请大家都去性交易，像古大家都去性交易，不管你去华西街或到大同区或者到我们同志的一些场所去，我这样说没有事，假设你没装，但也没事，不扰乱安宁。对，你用广告物，还用用广播、用电视、用电脑有事，那我大声说没事，或者我告诉你怎么去嫖妓，然后你再告诉他去嫖妓，这样没事，反而这样没事。所以这个法律基本上不止处罚性交易，而它根本是在处罚科技，它处罚科技。也许科技是应该处罚的。然后这种法律我们要做个比较，这种法律说只要有暗示性使别人做性交易就要处罚，而这种性交易
只要到猥亵就够了。那刚刚几位讲者提到啊，叫做性言论或者政治言论，那台湾有些很严重的政治言论比这种性交严重太多了，但不会有事。我举个例来说，哦，极统派在选举的时候大声疾呼，我们要马上回归祖国，要中国统一，我们是中国的一部分，我们明天就要回去。然后统派说这是祸国殃民，祸国殃民，而且鼓励要暗，不止暗示，几乎是半强迫的这种祸国殃民没事。然后独派、基督派说，我明天就要建立台湾共和国。所以统派说这是祸国殃民，那祸国殃民也没事，也没事，可以把整个国家卖掉没事，不管是变成台奸或汉奸都没事，但是只要稍微暗示而已，暗示别人去性交易，就要处罚5年以下。然后像汽车吧，汽车广告，不管是透过什么方式来做汽车广告。汽车广告就卖汽车，也就是汽车交易，汽车交易没事，然后性交易。但各位就要想想，在性交易中死亡的话，一年不会超过一个，那来一个是因为通常是因为心脏病。但是台湾一年有3000人死于车祸，每一天有8000多人死于车祸，所以做车的广告，那等于是间接在使人家死亡，间接使一年3000万个台湾人死掉，但这样没事，而且汽车还制造污染，然后制造交通堵塞，这样没事。但是性交易其实污染不大，然后性交易有人根本不需要出声音，基本上也不妨碍你。但是你只要稍微暗示一下，就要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这是很荒谬的法律。那我们再回到有一点点，就仍然是政治性的言论，只要极统派说我们要统。就说明天阿扁明天宣布台湾要跟中国统一，保证股票跌3000点。然后阿扁若明天说台湾要马上独立，要建立台湾共和国，股票跌3000点，股票大跌3000点都没事，都不用处罚。但是若阿扁稍微暗示说去性交易，那他同样要5年效期徒刑，这是很荒谬的。那这些方面的状况大家都建立在所谓的性交易上，那性交易按照这个条例说，只要是有对价来做性交或包括猥亵就叫性交易。那根据很多人的定义，包括罗素的定义，其实性交易包括婚姻，所以鼓励婚姻，鼓励人家结婚应该有犯罪才对。所以像林旺80大寿，那台北市政府就鼓励80对新人到动物园去结婚，那其实是他们说这也是犯了这条法律。那像博洋先生说他要在10月10日国际人权日的时候要鼓励1000对1000人人权结婚，所以博洋也是他们说鼓励性交易，照理说也应该处罚。所以这种法律他们说不知道如何说他。简单说，就是一种痛恨性，其实痛恨性交或痛恨跟性有关的，其实照这个法律弄下来，相当严重。但我们的警察坦白说也执法不力。像台湾有全世界独一无二的那种摄影，叫婚纱摄影，但其实婚纱摄影比他们现在做的比较还多，很多青年男女都去做，都去拍写真，听说只要1000块就有了。那写真通常都要穿得很少或者脱光。照这个条例，看见27条，拍的人，你如果拍的都脱光的，应该算猥亵。所以拍自己
被拍或拍别人，其实照这个条例看起来都是不是犯罪的，因为你要付钱的。如果拍免费的就不犯罪，但要付钱，只要付一块钱就算犯罪的。啊，我就随便说这些，谢谢。这法律真的写得很奇怪，你知道？因为你看一看我们过去那个刑法上面说，什么叫散布？散布对不特定人或多数人为给付，然后有时候有些法院还会讲说为无偿之给付。OK， 可是你二十九条看起来应该所谓交易应该是有经济对价的，不是吗？那到底这中间到底要应该怎么样互相解释？如果这个二十九条这个不是有经济对价的话，那问题蛮严重的。我们每个人每天都会发生这种事情。比如说昨天我在一个那个电信的一个 conference 上面，有一个台大电机系的教授说啊，好久没看到你，我好想念你。那这个也是吧，这个也算这一条吧，没错吧，对不对？那如果他是在拿着麦克风讲说这个我好久没看到你，我好想念你， OK， 那更是这一条啊，因为是电子讯号啊。这中间有点奇怪。那事实上是说，在整个 enforcement 上面，他们是非常 selective 在这样子做啊。他根本不管你是不是商业的或非商业的，因为他抓了很多其实是校园里面的小朋友。如果我可以称你们为小朋友的话，而且当他在校园里面执行这个法律的时候，我个人的理解其实是这个样子，他没有任何所谓的正当程序，没有所谓 due process 问题，他就是一通电话打给电钻中心啊，或者是打给网络组组长，就说我要哪个 ID 的详细资料，请你把这个学生交出来。哎，这是一个很奇怪的国家，你去立法院里面这个搜查研究是要讲一大堆 due process， 可是你在校园里面做这种事情一样是强制处分，为什么不需要 due process 呢？我觉得这个校园里面的学生都比立法院那些人善良很多，不是吗？起码我比他善良，对不对？这个其实有点问题啊。那我也同意刚刚邱律师所讲的，就是说这法律其实没有办法解释的，或者是一个比较更结构性的问题，就是说大家不知道的一件事情是，我们这几年为了所谓的色情的问题，通过了非常多的类似这样子的法律，包括什么？包括有一个法律，我们简称为所谓 DNA 采样条例，那个是很长，什么去氧核糖核酸什么哇哇哇一大堆的。所谓 DNA 采样条例，被采样的对象，非常抱歉，在美国应该叫做是什么什么 Morgan Stroll 或者什么这样子啊。这里面采样对象很可怕的，就是说性犯罪的犯罪嫌疑人。那当然，性犯罪有哪几条？他有讲。什么叫犯罪嫌疑人？犯罪嫌疑人的意思就是说，我说这个人对我怎么样了，我到警察局去说他对我怎么样，只要进入警察局的那个程序就是犯罪嫌疑人。没错吧？所以我随便找一个男人说，或者找一个男老师，或者是男学生来找我说，我对他怎么样？对不起，我就要被采样。你是采我的 DNA， 这是蛮严重的事情。有些人说没关系，只要一根头发就好了。我觉得关系蛮大。这个其实也是一个蛮压迫性的一个法律，但是其实大家都没有去注意到啊。比如说有一次，我跟那个 Peter， 跟那个跆拳会的 Peter 在讲说，这个 DNA 采样条例的规范对象是这样子。但是他说，台湾怎么会有这样的法律？对不起哦，他是跆拳会的会长，都不知道台湾有这样的法律。可是真的是有这样的法律，这是非常吊诡的一个现象啊。那更吊诡的现象是，每次在一个公开场合在谈这个问题的时候，这个警察或者检察官就会说，那是你们妇女团体自己要的，你是女生嘛，所以这法律是你自己要求的。我什么时候去要求这样的法律，我都不知道。他说会有这样的法律，是你要求来的。你要求来的，是你妇女团体要求来的，这我从来没有要求过啊。那所以你现在不应该批评，你懂我意思吗？那这整个 mentality 是这个样子。这中间其实我觉得大家都有需要这个检讨的地方，不是只有这个检讨法律而已。我是随便这个举个例子，好，谢谢。